昨夜的北京，越夜越美丽。2018建教之夜，华人歌乐盛典就在北京的奥林匹克中心运动馆盛大举行，由台湾女艺人陶晶莹、挑大梁担纲主持人，开启一场音乐飨宴。若是回忆不能再相认，就让情分落九成。因为唱红知名连续剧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主题曲《凉凉》，而在台湾也相当具有人气的张碧晨带来十首歌曲串烧，让歌迷一饱耳福。另外，金曲歌后莫文蔚以一首经典粤语歌《一生所爱》开始了20首的经典大组曲。音乐会接近尾声，金曲歌王林俊杰坐在白色钢琴前自弹自唱，情歌王子的模样着实浪漫。整场3个小时的表演，歌手们各出奇招，带给乐迷们一场过瘾的音乐飨宴。记者万绍安报道。